每一间诊所的手术室的等级会影响到病人的权益吗？会差很多哦，真的哦。光无菌的等级，还有你用的器械，你是不是一个以手术为主的医生？你重不重视这个东重不重西？就像我们外科医师最常犯的错误，就是我们手术房用的很屌，但是外面其实破破的，就是有时候会有这个状态嘛。我这次去学会有听到一个医师在讲，我的装备都最顶的，我的器械都最顶的，我的什么都最高标的，为什么客人这么少？那些连锁为什么都赢我？然后就有人问说：“哎，那你会不会外面是用的有点烂烂？”他是看内在的人啊。对对对，所以如果你是一个整形外科医师，或者是你是个外科医师，你最常待的地方，你都会把它用的最舒适，用到自己最满意的状态了。绝大部分都是这样子。有一个好的厨房才能煮出一个好的菜啊，基本的东西一定要有啊。就是那个东西好像很平常哦，但实际上都很贵，所以才会很多 cost down 啊，可能开刀房装个几个 LED 灯就上了这样子。